大家好，我叫 Michael。今天我们来到的是重庆木木与新木工坊。刨凿锯是手工制作的基础工具，也是传统木工的3门基础功课。我的父辈基本都是木工，从小耳濡目染，我也就产生了极大的热情。现在回忆起来，印象深刻的还是小时候看大人们刨木头的情景。满地的刨花又薄又直，而且木头在切削的时候会发出萧萧的声音，非常的让人着迷。抛开这些情感因素，中式推刨依旧是我的第一选择，从重量、尺寸以及发力的方式都非常的适合我。但是传统木匠师傅基本都是自己做工具，并且制作的方法也是口口相传，这对于刚刚入门的新手朋友来讲，门槛确实太高了。所以综合来讲，欧刨是作为手工工具入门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。今天我们就将为大家分享欧刨的基础使用和调整。研磨锋利的欧刨可以非常细致地切削木材，在平整木材的同时，留下像玻璃一样光滑的表面。整个过程应该是自然而又顺畅，但并不是每一个人都能成功做到这一点。特别是刚入门的朋友，在使用手工工具时，往往并不能获得良好的体验。学习工具的调整是木工入门的基础课程。对于一部分的工具来讲，在调整之前，它们只能被叫做商品；经过调整以后，才能够算作是一件趁手的工具。今天我们将会从零开始，为大家一步一步展示如何平整底部、研磨刀刃、调整开口，直到每一次的切削都能够得到又薄又直的完整刨花。一旦你了解并掌握了这些基本规律和方法，稍加练习，你也可以得到满意的效果。为了不让盖铁碰到刃口，通常我会以旋转的方式来安装盖铁。接着捏住刀刃的两侧，确保盖铁的前沿和刀刃保持平行，用食指和拇指作为辅助向前滑动盖铁。一般来讲，细刨的前沿距离刃口应该为 0.4 毫米到 0.8 毫米之间，而平刨则应该是1毫米到 1.5 毫米之间。把刀刃和盖铁放在挖座上，然后压紧压板，转动挖座后面的旋钮，杠杆会带动这里的刀刃向前或者向后，从而实现进刀和退刀的目的。开口大小取决于刨花的厚度，要更准确地调整开口大小，先向前进刀，直到刀刃稍微露出底部，观察刀刃是否水平，通过摆动控制杆来修正刀刃偏移的情况。接着松开挖座下方2颗固定的螺丝，调整纤维螺母向前或者是向后。可以从正面通过刀刃前方的间隙来判断开口的大小。注意，调整过程中始终保持刀刃前方间隙均匀一致，直到达到我们想要的结果。平刨的基本原理都是以平找平，所以平整底部就显得至关重要。首先准备一块厚玻璃，尺寸并没有特别的要求，但是玻璃受到外力会发生轻微的变形，所以在使用时尽量放置平整。接下来是贴砂纸，砂纸的颗粒度是150目，自带背胶，撕开背面的油纸就可以使用。然后使用水彩笔在底部均匀的画线，水平方向和垂直方向都要做好标记。这个技巧在我们以后平整磨石的时候也会用到。自然地握住前后把手，2只手均匀的发力，只往前推而不往后拉。因为球磨铸铁本身有一定的重量，所以在平整的过程当中几乎不太需要向下施加力量。检查一下平整的情况，底部还算平整，大部分的地方都被磨掉了，两端还有轻微的印记。我们的目标是刚好打磨掉这些标记，在平整的过程当中尽量让侧面和砂纸的边缘保持平行。现在所有的标记都已经没有了，只留下了均匀的打磨痕迹。最后需要用薄木片包住砂纸，对边缘进行倒角。这些锋利的边缘碰到硬物会出现撞伤，很容易在木材表面留下深深浅浅的印记。然后我们更换600目的细砂纸，从正面顺着挖座斜面的方向打磨开口前端。接着我们来调整刀刃的偏移，理想情况下刀刃应该是完全水平的，这样才能够保证刨花的厚度均匀一致。逆时针转动螺母，把刀刃先推回到刨槽当中，接着让整个底部都接触到木材，
保持身体平稳，一边向前推动，一边进刀，让刀刃一点一点的进刀，直到切削到木材为止。注意观察爆花出现的位置，然后摆动控制杆，修正刀刃偏移的情况，哪一边的爆花多，控制杆就往哪一边偏移。重复刚才的过程，直到爆花从中间出现，然后逐渐增加进刀量。单次的进刀量不用太多，如果爆得太深的话，切削的过程会造成过多的阻力，欧爆就很容易在木材上发生抖动，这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跳刀。那么木材表面也会留下非常不均匀的切削痕迹。一般来讲，调整好切削厚度以后，就不需要再做任何更改了。首先把木材固定在桌面上，自然地握住后端的把手，食指向前顶在挖座的后端，左手用自己舒服的方式握住把手。有的人喜欢用整个手掌压住，这样呢可以方便施加压力。我自己喜欢直接握住就可以了。双脚自然打开，一般来讲，右腿在后，左腿在前，稍微往下弯曲，这样可以方便发力。先把欧爆的前端放在木材上，让刀刃尽量的靠近木材的端头。左手压住把手，施加一个向下的力量。这个时候，右手主要是保持后端平衡，不往下掉，然后慢慢的向前推动，角度可以稍微的倾斜，并不需要完全和木材平行，这样可以减少切削面积，可以让刀刃更加顺利的切入木材。右手可以慢慢向前发力，当整个底部都在木材上时，前后施加的力量应该是相等的，前后均匀用力，一起向前推动。快到木材末端时，左手逐渐不再施加压力，保持水平，主要是靠后端发力，这样就可以避免前端往下掉的情况。在切削的整个过程中，不要出现扭动的情况，刀刃左右受力不均匀，会容易出现一边切削多，一边切削少的情况。记住刚才的要领，稍加练习，你就可以每一次都得到又薄又直的完整爆花。